大家好，今天我们问子中医外治法健决27式呢，今天要告诉大家第19式啊，我们要教大家的是咳嗽的处理哈，这也是内科的问题哦。咳嗽啊，我们第一个想到要用药，对不对？哈，事实上外治法在第一时间，如果你可以马上用外治法，很多的咳嗽啊就缓解了哈。因为我教了很多人，有个老太太跟我讲，她晚上咳嗽，咳半夜了。又不好意思麻烦人家，而且半夜你要去医院，那只能挂急诊，怎么办？咳，又没有药，又没有别的方法，这时候想到了我们的外治法，自己按，咳就慢慢缓解，睡着早上起来也就好。所以刚咳嗽，尤其是注意，你刚咳嗽，前5分钟你还没咳嗽，现在开始咳嗽的时候，赶快做一下外治法，你的咳嗽啊，也许就在一开始就结束。好，接下来就要介绍大家很实用的咳嗽外治法。好，我们来看看，第一个啊，是在我们的手背部啊，有个咳喘点，在哪里呢？这个点啊，在我们的中指跟食指啊，这样对下来这个缝隙的中间哈。比方说这个位置在哪里呢？我的技法是这样子哈，我们拍照的时候常常摆一个姿势是耶，有没有？耶的时候，耶的这2只手指对下来啊，这个缝啊，掌面的这个缝，按下去。如果你很想咳嗽，用力按的时候，你可以拿出我们的拨筋棒，按，好痛，按住，动一动啊，注意哦，拨的时候不是这样子在皮上面滑，而是按在那个点上，然后整个这样动啊，整个这样动一动，它的咳会缓解。还有翻过来。在我们的手掌内部这2个点这是手掌内部，在我们的小指跟无名指，还有中指跟食指的根部这2个地方也是咳喘点，大家也可以按一下按一下这2个点都去按一下，这2个点也可以帮助我们治咳喘。我们一般呢，拿出我们的这个拨筋棒，就这样按，它就可以缓解，所以有外面的，有里面的那有人说，老师左手还是右手？一起做左手右手都做，因为我们一般来说就2只手，左手做完做右手，右手做完做左手，咳就会稍微缓解下来。那另外呢，咳的实在很严重，实在很难受这时候可以请人家帮忙。我们往后看，在哪里呢？在我们的背部有个肺腧，肺腧在哪里呢？是在我们的第3椎椎体的旁边椎体的旁边。所以其实大家也不用这么精确，正好第3椎旁边，就在脊椎2侧上面附近这样找痛点，这样按。好，请你的家人拿出这个拨筋棒用这个大头地方，在这后面上下，注意哦，方向很重要。上下按一下，按一下，按一下自己不好按嘛，对不对？自己不好按，请家人帮忙按一下或者是用他的手肘，你趴下用手肘在那边轻轻按一下，上下按一下，会有些痛点，这个对于缓解咳嗽是有帮助的。好，所以说上面我们的肺腧旁边上下按，把它拨松，这也是缓解咳嗽，尤其是咳得很严重的时候。我们用这个方法能够缓解，然后不要忘记做完之后，你可以再热敷一下，让它再进一步缓解咳嗽可以得到一些控制。那以上就是咳嗽的外治法，跟大家分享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讲这个我们的肺腧肺腧我们在背后我们当然要它是第3椎。第3椎第1椎在这里。那一般我们第1椎一般我们在临床上，他趴下来以后最容易看的是他的肩膀的线这样切过来中间，大概第1椎找到。好，那你平常我们坐着的时候，头前后动，不动的第1个就第1椎，第2椎，第3椎旁开1.5寸，1.5寸我们大概是放4个手指是3寸的1半，所以大概2个手指左右，这个就是肺腧。扎的时候呢，是往旁边稍微这样子斜刺过去，这个就是肺腧的地方我们再刺进去，是肺腧，也就是说，在我们的第3椎下
旁开1.5寸向外是两边都各有一个位置，这个就是肺束。